澳门的大街小巷近日也装扮一新，节日气氛浓厚。澳门青年表示，在祖国的支持下，澳门取得了令人瞩目的发展成就，祝愿祖国更加繁荣昌盛，澳门越来越好。 在澳门的主要街道、出入境口岸等地，鲜艳的5星红旗迎风飘扬，在蓝天绿树的映衬下，构成了一道道亮丽的风景线，为城市增添了喜庆祥和的国庆氛围。 作为澳门青年，我非常荣幸进入了新一届的澳门立法会。未来我将会和我的团队一起凝心聚力，特别是要积极履职尽责，带领我们广大澳门居民一起集中精力拼经济、谋发展。 搞建设，为民族复興以及我們強國建設做出澳門青年應有的貢獻。一國兩制嘅成功實踐，讓澳門喺穩定中發展，係開放中前行。我哋都由衷嘅感激祖國嘅守護同埋賦能。作為一澳門青年，我哋係呢一份成就嘅見證者，更加係一個傳承者。祖國為我哋搭建咗更加廣闊嘅舞台，我哋要繼續用奮鬥嘅青春，為澳門更加好融入國家發展大局而努力。 我終生嘅祝願偉大嘅祖國更加繁榮昌盛，澳門嘅未來更加美好。今年嘅93閱兵更加係再次向世界展示咗一個愛好和平嘅強大中國。呢啲都令到廣大嘅澳門居民，尤其係年輕一代，更加深刻咁樣體會到祖國始終係我哋最堅強嘅後盾。我祝願祖國繁榮昌盛，國泰民安，澳門作為祖國嘅長穗明珠，繼續綻放光彩。